人大太阳底下组装铁架，镜头拉近一看，手臂上全是汗。天气热到不行，不过工作还是得要做，高温炎热，户外工作者尤其辛苦。镜头来到高雄市区的工地，工人把毛巾弄湿披在头上，之后再戴上帽子，除了遮阳也有降温效果。为了避免工人热晕，施工也特别避开最热的时候。我们避免中暑的话，我们现在工班的部分我们是做时间上的调整了，那可能他们的上班时间就是我们提早7:30开始，然后我们到中午大概11:00我们就休息，对，就避开我们那个中午那一段比较晒的那段时间。不止工人得要对抗高温，举牌工也是中暑高危险群。直击新北市五股马路上举牌临时工定点工作，幸运的有桥下挡住阳光，有的则是打开伞来遮阳，工人全都有备而来。把毛巾用冰水淋湿披在脖子上，另外再加上帽子、袖套包紧紧。很痛啊！还会避免中暑。我们都在这凉凉的所在啊，都这脚下凉啊，红淡淡啊呢。气象局针对多个县市发布高温红色灯号，户外工作者如临大敌。除了多补充水分，也避免长期曝晒，才能减少热伤害。经新闻综合报道。